大家好，我是宇飞。常常有人问，台湾还有职业选手吗？我的频道介绍了不少台湾的职业选手，金刚刀张景雄、英字吴仲凯、万的吴巧珍、庄凯婷、黄真菱、UFC 的李俊翰、拳击林明嘉等。那这些人年龄大多都已经30岁以上，有没有在更年轻的？有，当然。接下来介绍的是当年年仅20岁就成为职业 MMA 选手，他是台日混血儿，初代龙中之王的王者青柳克明。身高174公分，体重66公斤，年龄22岁，3-7，一胜0败，来自日本 Dragon X TikTok Studio，representing Japan，Katsuyaki Aoyuki， 青柳克明。观众可能会想说，这个好像有做过嘞。没错，过去我确实有介绍过，但当时是仅收集网络资讯拼凑起来的。这次我是直接访问到本人，获取更正确的详细资料，所以内容当然是比较完整。青柳克明1997年9月16日出生于东京，独生子，爸爸是日本人，妈妈是台湾人，但由于父母忙于工作，几乎是由外婆带大。青柳国小、国中都在日本就读，升上高中时，为了专精自己的中文，并增加留学经验，于是选择了台湾的淡江高中日文系就读。虽然在台湾的生活很快就适应，但对青柳来说，最痛苦的还是高中的晚自习，放学要继续关在学校。高中毕业后，统测跑到了警文，最后转到文化。毕业后做过保全、饮料店员工跟翻译，最后在 Boxing Plus 当了教练。在就读淡江期间，认识了一位热爱日本文化的朋友，而这位朋友刚好有在练格斗跟柔术，就带着青柳去道馆体验，同时开启了青柳的格斗人生。跟其他选手不同，青柳的家人相当支持青柳选择的路，父亲更是经常一起讨论比赛，研究选手特性。刚开始学武时，青柳就学习了 MMA 跟柔术，第一次尝试打台湾的全国散打乙组比赛，就顺利的拿下了人生第一个冠军。后续开始参加武甲杯跟柔术比赛，分别都拿下惊人的成绩。有些朋友可能不知道武甲杯是之前还没有WOTD 时，由武甲自己举办的综合格斗比赛，后来有WOTD 时就没有再举办了。在武甲杯的青柳就展现了自己在地面的统治力，多次降服对手获胜。在后续兴起的 WOTD， 青柳持续用柔术碾压每一位对手。各位熟知的咏春战神齐拉拉也曾与他对战，仍不敌青柳恐怖的地面技术。蹦，右拳进去，哇，换拳。哦，这个一开始就用没错。哦，现在跳进了关节技，哇哦，这个昂爆会不会成功呢？哦 ，stop， 哇哦。后来青柳到了中国的职业赛，但却输掉，发现自己的不足后，跑去日本进修，回台再向黄玉仁拜师，提升力技的技术。这个时候的青柳已经进化到没有人能与他为敌。最后一场业余赛后，青柳接到了日本朋友的通知，询问他愿不愿意到日本打看看职业赛。青柳马上答应，并自己坐了飞机过去比赛，最后拿下了 TKO 胜利。青柳也转战到 WOTD 的职业赛，第一场对手是28岁来自韩国的选手。但可惜的是，最后不幸落败。第二次的职业赛中，对上了菲律宾拥有角力跟桑博冠军的对手。青柳这次并没有像往常一样随便就进地板，而是想办法在站立时怎么去击倒他，就连对手想主动拖下去，青柳一样用揍的。不过最后青柳还是以十字固解决对手，赢得了他职业赛的胜利。2020年，王一天举办了龙中之王的异种格斗比赛，青柳第一局就秒杀了吕宗翰，正串击中，哇！直接右直拳击倒啊！青柳克明是直接进去一个垫步右直拳就重击，吕宗翰下巴击倒了对手，然后大战泰拳。徒手裸脚为 Super Tony 执行死刑 ，Super Tony 究竟能否通过死神的镰刀持续再战呢？就在此时此刻，决挺绝命之时，场裁全龙王一天。最后因为顽皮豹受伤，判定不能继续比赛。青柳也拿下了第一代龙中之王的头衔。
让清流再次登上了新的巅峰。原本想挑战铁笼踢拳赛，但因为疫情停办，有些可惜。疫情的关系，也让清流的课受到冲击，无法营业。还好平时有存钱，勉强挺过去。这次疫情造成许多健身房、运动场馆面临倒闭危机，希望大家加油。而清流的格斗之路当然也还没结束，他正在等疫情过后，目标是踏上国际更大的舞台。我们期待这位台湾最年轻的职业选手，将来能够在国际上有更厉害的表现。最后，如果有兴趣向清流学拳的，或是想训练的选手，欢迎私讯他的IG。我是宇飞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